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杨根爸爸。今年3月9日的时候呢，我发布了一期视频啊，就是加拿大网友的10块主板。那当初呢，我修好了3块主板啊，1号、2号和3号。那从那以后呢，其实有很多粉丝问我啊，那加拿大这个系列啊，怎么没有下文了啊？那我在这边向大家汇报一下，又拖了2个多月，快3个月了吧？啊，是我懒癌犯了啊，一直拖着没有修。那今天呢，修它剩下的主板 ，OK 了，我们就按照顺序来吧。那之前修好了3块，那么从4号开始哦。4号是什么故障呢？尾插没有，尾插掉点严重，直接上电看一下吧。腐蚀也很严重哈，然后 M92 也没有 ，BQ 也没有啊。哎呀 ，BQ 也没有就没法开机啊。那我们先把它该补的东西给补上去。这个座子也废了，也得换。这边好像还掉件了嘛，这块就开始比较难修了哈。还得测一下各路主供电有没有短路。如果它的 CPU 已经废了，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放弃了。没问题哦。那我们得先找一下配件啊，这有个配件包，我们看一下。尾插我们要用的啊。拿一个尾插，然后呢，这是不是 M92？ 对 ，M92 也有了。我们还需要一块 BQ 啊。OK，Yes。好了，那我们接下来先干 BQ。感觉这个 BQ 已经有锡了，我不需要给它上多少锡了。OK。这边还缺了几个电容，这个情况有点糟糕。OK， 焊油比较脏，擦干了，重新再来一遍。OK， 这边有个点啊，跟这个箭头对着，这样就应该是对的。好嘞，然后我们开始吹。扶正一点。OK， 感觉差不多了。这个程度啊，这边本来我都不想脱锡了呢。好了，可以了。这一边吧，锡有点多，给它脱掉。那2边就算了吧。然后这边有个大电容，有个小电容，我找块板给它补一下。OK 哦 ，OK， 电表，开机大电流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我再找找。
OK 啊，那既然有短路呢，我们就用烧机法，然后呢发现了背后 1.8 伏供电短路，然后呢我们开始烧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热成像这边啊，然后呢我点了，就在我这个表棒的下边啊，我们看一下表棒的下面是哪里呢？是 PI386，换它。是 PI3 USB， 那么拿出一颗全新的好新啊，完全没用过。OK 下来了。我把周边的多余的焊锡给吸掉。这个问题有点严重了，还有短路啊，我再来检查一下。OK 啊，好像情况不太妙，我们把这台主板再来烧一下，换个地方烧吧。我们看啊，什么地方？这个右下角在那发热啊。这个情况有点不太妙了啊，右下角这一块，这个是 CPU 的背面。这种温度啊，我手是彻底感觉不出来的。这样吧，我只能把这个 CPU 拿下来再测测短路有没有消失了。我们确定如果短路发生在 CPU 本身的话，那这块主板的维修我们就可以结束了。右下角这颗正常，这颗短呢？这颗短是不对的，这里也是不对的。好吧，那我先把这个 CPU 取下来看看组织。好了 ，CPU 已经被我拿下来了。然后呢，这边的焊盘我给它拖了一下，因为刚才我拿 CPU 的时候一般性会推一下有联系在那里。然后呢，我把它脱平以后，确保没有联系以后，测一下它的组织。还是从这边开始哦，没有了，这路没有了。然后这边刚才也测到有短路，也没有了。那就这块 CPU 死了，很遗憾啊。那第4块翻车，我刚才要把这个事情也跟那个老哥联系了一下，他说他这一块主板和另外一块主板好像是免费拿来的，在eBay上短路。OK， 那我们就直接跳过第4块，我们看第5块吧。第5块的状态，整个板子这边坏掉了，这个叫什么排线座，有手柄的排线座坏掉了，其他好像没什么太多的变化嘛。我们来上电测试一下，小电流不启动，家电也漏电是吧？热成像 OK 了，我已经把它摆到热成像下面去了。为什么有几个地方好像有点热？是不是我灯光的缘故啊？然后呢，我们先把这电加上去，这电流非常小，看看有什么变化。看找到原因了吗？大家看到了没有？我插了插电，然后这个地方就明显就热起来了。
我们看看这地方是哪里啊？是 CPU 供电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我们把 eMMC 先去掉啊。然后呢，在显微镜下取吧，在这里直接取吧，不用显微镜，反正不是焊接啊。OK。OK， 家电没有漏电了，那这是个好事。那我现在就开始准备一块供电管，然后给它换上去。再擦干净。行吧，好像有点不平整，算了，这个芯片面积不大。然后呢，上点焊油。OK， 看到它归位了。OK 了，接下来啊，供电管换好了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电流，插电，漏电已经没有了。然后呢，开机，看这个电流啊，它已经在启动了，轻松秒杀呀！好了，主板已经装入到我的测试机身了。然后呢，该接的我都接上了，因为我想做最终的测试啊，我觉得应该是问题不大的。然后扣上，装电，转过身，开机，轻松点亮啊！其实有点慢嘛。Yes， 还有家长锁啊，这英文界面哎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是什么语言啊？9.2.0啊，序列号是不是在序列号？这个1003 XAW 的第5块啊，第5块轻松秒杀。那我们看第6块了。哇，这块情况不太妙吗 ？CPU 被它拿下来了，哦，是这么个情况啊 ！CPU 被吹下来了，大面积掉点，这是不是没救了？我这种感觉啊，它掉点太严重了啊。但是 CPU 如果是好的话，它刚才不是报废了一块主板吗？把这个 CPU 装到那块主板上，是不是有机会啊？但是 eMMC 呢 ？eMMC 没有啊。看了一下啊，在这边，这里也掉了好多点，这么多点啊，有它也没什么意义了。如果就个位数的话，那还行。关键是 eMMC 没有的话呢，就是没救了。待会儿我翻一下，如果翻到 eMMC 的话，那还行；没有的话，那就没戏。那我们直接看第7块吧。第7块的话呢，是什么个情况？我看一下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那这回呢是，哇，这个焊油的量啊，我是觉得，哎呦，是不是该先洗一下？
CPU 没被吹下来是吧？这个情况有点糟糕了嘛。它这个焊油肯定有问题啊，它不应该会生锈的，除非它本来是进过水的。行吧，我们先测一下它的组织，看看。哦，后面几块主板情况都很糟糕哎。短路哦，这一路已经短了。这个是不是有点鼓包啊？没有，还没有。看一下吧，家电如果有没有漏电啊？家电有那么一点漏电，看一下热成像。这个电流太小了，只有100毫安的电流啊。看不出来哪里了。既然这路组织不对，先给它烧一下吧。这里大概是1伏左右。应该是0.9伏，没有记错的话。那我从电流，但是它不是绝对短路，感觉是那种 IC 的短路了。我只是它在跳变那种感觉啊，烧不出来。那现在啊，先把这个供电管拿下来吧，先看一下。行，这块主板呢，先要把那些焊油全都洗掉。那我先去把它清扫一下。OK 啊，刚才用了很多，费了我半瓶洗板水，也终于把这些元件从这个焊油里面给露出来了。但是呢，还是这么脏。然后我刚测了一下它的那个家电以后的组织它还是漏电。我觉得漏电呢肯定是跟这些焊油有关系所以呢，我现在打算把这个 WiFi 应该不用管了，这2个供电管有直接供电。然后呢，反面我们看一下，反面很干净反面暂时没有漏电的嫌疑在哪里的。我觉得如果这2个东西拿掉了以后漏电还存在的话，那可能就是 CPU 跟这个内存这边有问题。你看这个角落也是干净的，整个东西被这个焊油给淹没了所以呢，接下来我们开始拆这些有这种嫌疑的零件。先从2个电源管开始拆。我听到那种焦味很难闻的那种焦味我感觉这主板是不是废了？怎么会有这种焦味呢？我现在很不安不应该有这种味道出现。我就把主板烧焦掉了吧？终于拿出来了。可以。OK， 第一个地方不行了，我们再换一颗，把这颗也拆掉。这个电容已经动了，这块芯片还不动。再加上我的焊油。可以了。然后我再加上电看一下电流还是老样子那没有办法了，我要把先把2个内存拿下来吧。这个下面焊油污染最严重。Come on， 给我下来。好，
这个应该轻松拿下。OK， 拿下了。它这个应该是原装的锡，你看下面都发黑了，应该是那些焊油造成的。OK， 终于把 CPU 拿下来了，下面这个样子。CPU 可以看到这个角落基本上就全都脱焊了，等于就是。其他地方还可以，就是这一个角落，这个角落在什么位置呢？就这个左上角。而且有焊盘啊，有焊盘被拉下来了。掉点了，那几个好像是无用的点。OK， 我们先把这个焊盘给脱一下。为什么这个下面会有这么一条通道，而且是焦掉的？这是条通路啊，已经被腐蚀了，还是怎么样的？焊盘也没了，这个角落里全都是。这块板子我不想弄。你来看一下它那块电路啊，这是我的料板，你看我的料板多干净啊！这边手挂第5个，1、2、3、4、5个。它是这样一条通路哎，这条通路给烧毁了，是吧？它被烧掉了。这个地方应该有个点在这里的。原来如此。不知道是腐蚀还是烧掉，反正。这个 CPU 应该是他没拿起来过哎。这块主板太恶心了，我们还是放弃吧。修好了它也是估计也没戏。好了，第7块主板放弃。东西也装回去。